大浪的骑士。 影片中可以看见，当时天色已晚，外头大雨下个不停。只见一名女骑士身穿雨衣，就在倾盆大雨中努力练习机车，而地点就在机车驾训场地。由于正逢轩南诺台风影响，外围环流带来强大风雨，尽管雨势大到快要看不见路，女骑士仍然淡定练车。转弯前还认真做出左右摆头查看来车的动作。碰到斑马线标示，更是停下来要礼让路人通行。民众在网络发文表示，姐姐参加台风保证班，这是地狱式魔鬼训练，直线7秒，根本像在冲浪。影片一出，引起网友热议。有人说，这魔鬼训练法还不过关就太掉漆，骑士是用生命在考照。更有网友都去说，果然是见识过大风大浪的骑士，这样直线7秒过的话，驾照就可以直接发了。不过也有人认为，骑士在台风时练车已经太危险。原 po 也解释，由于没放台风假，驾训班也正在上班上课，当时旁边也有教练跟其他学员，过程中都有保持注意安全。这位女骑士为了考驾照，不惧台风的强大风雨，到驾训班练车，在网络上引起讨论。